冷啊！哎呀，我不想起来，哦，太冷了！哎呀，疼！哎，怎么又下雪了？那我还是在家玩吧。哼。神器，噔噔，保温瓶还有热水袋，哦，暖和，这样子过冬就不会冷了。嘿嘿，哦，哎呦，好冷啊，好冷！华硕，哦，你怎么穿这么厚呀？远儿，你穿这么少不冷吗？嗯，不冷啊，我们北方有暖气，可暖和了。有暖气。你要来体验一下吗？怎么感受啊？来，看来。哇，真的一点都不冷了，好暖和呀！哇，好舒服呀！呵呵，贴窗花吗？没错没错，在我们北方啊，过年的时候都要贴窗花的。哇，好好看啊！马叔，你看。哇，这窗花真的好好看呀！不过月儿，在我们南方呀，一般是结婚的时候才会贴窗花的，知道了吗？月儿呢？哎哎，月儿。怎么跑这里吃饺子了呀？马叔，我们北方过年的时候一定要吃饺子的。北方过年是吃饺子的？我们南方过年可是吃汤圆的哦。你不知道啊？怎么样，味道不错吧？特别好吃。不过马叔，你的汤圆吗？月儿，看好喽。
来，米凡尼。哇！汤圆到喽！看起来好好吃呀！来尝一下吧。来。吃饺子。Yummy yummy！ 好好吃啊！好吃点。Yummy！ 哇！吃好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你们身边有哪些南北方的差异呢？没错，可以在留言里面分享给我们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再一起玩吧，拜拜。来，再吃点。好，小汤圆儿。我要吃小饺子。